切成片之后呢，就把有籽的把它去掉。我买的这个柠檬籽好像还不是很多哎，还可以。你看，这就是3个柠檬挑出来的籽，头尾我就去掉了，因为第一次做不确定有多苦那个皮，而且我冰糖不是很多，只有1盒。那我们就先试试看吧，把头尾去掉的柠檬膏。那我们现在先把柠檬放进去，放1层，底下先铺1层，然后放冰糖，全部放完了，哗啦的一声，稍微铺平整一点点，然后再放另外1层柠檬，我只有2层，先试试看。条件简陋，没有炖锅，用我的电饭锅。这个是压了1个小时之后的效果。这是炖到4、5个小时之后的状态。我这个时候决定舀1勺出来尝一尝，冲水。看，这就是加水冲了之后的琥珀色的。味道怎么样啊，小森？好香，好香啊！酸不酸？酸。苦不苦？不苦。甜不甜？一点点。有一点点甜是吧？这是你第2杯了，是不是？嗯。还要第3杯吗？还要第3杯呀？不怕苦吗？不怕酸吗？是不酸。不酸哈，太好了，宝贝儿。